对，其实我觉得赵少康讲的话好重，因为他讲了国家罪人。那如果说是站在希望蓝白合的立场的话，怎么会把这个话讲得这么重？然后把这个标签下得这么狠？我是觉得没有必要。假如要为蓝白合保留一些回旋空间的话，其实应该要展现一些比较友善的态度。可是赵少康的意思就是，你们赶快蓝白合、啊，你不合就是国家罪，国家罪人哎、欸。对，意思就是搞到亡国亡什么，就是因为你们现在不合。好，我讲白一点啊，赵少康这几个字儿，你如果翻成白话文或内心 OS， 这是我加的，搞不好就是如果你们再不合，接下来民进党就当选了。当选了以后，如果生灵涂炭，两岸战争，你们就是国家的罪人。那后续大概就是这样铺陈出来了。他已经讲到这么重，但你也看不出来蓝白到底有什么可以合的地方啊。其实我们可以感受到说，像其实每一个阵营都有他的策略了。那其实蓝营的小鸡们真的是急得不得了，基层也焦虑得不得了。那我观察这几个月的新闻，柯P他似乎也没有把蓝白合这条路的这个可能性给说死，所以我感觉上来讲，其实蓝白合是有空间的，但是呢，蓝白合有空间可以谈，是谁出来谈？基本上对两个党而言，如果要把两个党的利益最佳化、最大化的话，应该是两个党的代表，也就是党主席出来面对面或者私底下，那谁要先抛出来？对，谁先抛出来，基本上现在谁民调低，一定是谁抛出来这个议题。那你就摆明了讲朱立伦要讲。对，但是我们大家可以看到，他有动作吗？他好像没有在这方面有着手。那这个部分呢，就会产生一些现象，例如说，我们最近这几天就会看到有一些蓝营小鸡，希望说，找民众党的不管是柯主席或者是底下的议员民意代表来站台，也许对他们的选情有帮助，或者是说不断的希望催化蓝白。和这个议题，但是啊，对两个政党而言，其实谁都不愿意放弃自己本身的支持者跟选民、因为会交代不过去嘛。所以党对党而言来谈的话，才能把两边的利益最大化，然后呢，同时巩固自己的支持者。但是我目前看到，就是说朱立伦其实喊飞绿很久了，但是他一直没有动作。那柯主席他，我看到的新闻是如此，因为我现在也不代表柯阵营。就我的观察，他并没有把话说死，所以基本上他这个是有合作的空间。那就我个人而言，因为思刚是我的好朋友，只要他需要我帮忙，我也义不容辞。对啊，上次我签书会，我就跟他说了，说你需要我帮忙的话，一通电话我就去帮你了。那其实他在你现在帮他，国民党应该不会除他党籍。我现在自由人。但是柯文哲如果要帮他，对，那因为国民党已经说要报备，对不对？我不知道他现在怎么做。你不知道吧？我是看媒体报道说，国民党讲说，如果要到其他党的来要报备，我说报备也 OK 啊。我现在对不起，想起那个啊，我就现在就说，你要告诉我怎么做就好了。就说政党就说要弄个框架，让大家尽可能在框架呢来争取选票。如果说不管是民众党也好，或其他的政党。也好，假设我觉得要请黄国昌来 ，O 不 OK？ 那就是你要去设想很多的状况。可是你刚刚讲这些，因为小七刚刚拿你自己的例子说，如果你要帮思刚站台，这个我相信国民党大家也 OK。但问题是，如果牵涉到柯要不要跟他站在一起的时候，因为国民党的那个叫吼啊，就你们两个人站在一起，你怎么知道台下喊动算到底是张思刚动算？还是柯文哲动算，对，那对侯阵营来讲的话，气势就会有影响。我想国民党可能会担心的是这样一些问题，所以才会说要报备要什么的。是，所以游戏规则大家要讲清楚，也就是小鸡为什么会无所适从的原因，就是说没有党对党的这样的一个姿态来谈的时候，游戏规则不清楚的时候，小鸡当然会无所适从。可是大家要注意到，时间是不等人的，现在剩下半年多一点点的时间，小鸡的选情很紧绷，尤其我举例。像思刚他面对的是很强劲的对手，是新潮流的吴思瑶，那很难打。那你看赖清德也是新潮流，他肯定给他最多的资源，挹注他最大的力量。那思刚怎么办？那当然心里会很焦虑啊。那我要特别讲，就是说大家都希望自己的母鸡很强。那侯友宜现在的状态其实是真的不是很妙。那他在这个部分，他如果要跳脱困境的话，他也需要一个人的帮忙，就是朱立伦。因为国民党再怎么样，它是一个百年大党，它有它的陆军，它的组织盘，它现在空军不如人，
但是当他陆军的齿轮开始转动的话，怎么样百年大党的机器转动齿轮的声音也足够震慑你一下了。OK， 但是这个齿轮没有转动起来，那为什么呢？为什么朱立伦不出手呢？我在想到底侯朱之间是隐藏了什么样的这个原因哦？就是朱到现在没有出手在这一个部分，这个是很不 OK 的事情。这刚才我觉得那个生日宴哦，基本上是问了一下啦，但是谁能代表韩约呢？所以这个是各说各话，那韩的生日宴是谁去约啊？几个大头就那三个副市长，哎，当初大家在接龙的时候，二号一韩国瑜，二是空白的哦。哦，是哦。然后三是那个陈、哦、接龙，你都知道，跟我们一样群主，你被那个接龙。陈副也跟陈副市长，然后第四个是李四川，李副市长。二是空白的哦。大家都很纳闷，二为什么是空白？哎呦，大家都很纳闷哦。就一人之把他提上去，是韩是郭要去吗？侯还是郭？是侯要去吗？结果答案是韩国瑜的老舅去了。我说，哎，但是中间你说留一个二，那真的很有，一定有很深的含义。因为那个我有看到啊，因为我传给我看那个二是空白的啊，对啊，二是空白的。平常讲说如果是韩国瑜的老舅，我不认为那个有什么好要去空白留一个第二嘛，对不对？对对对，对不对？是在副市长之后，所以就是那个空白让大家猜半天嘛。当然啊，结果两个都没有，两个都没有嘛啊。那当然，那是问一问啊。但是我觉得说，你看到过去的经验上面来看，其实2016年那时候换洪秀柱的时候，换柱的时候，第一波大家在讨论没有实际进行的时候是总统选举。但是后面到达到换柱的是什么？哎，张荣惠出来宣布他女儿不选。对。谢依凤他妈妈郑汝芬不选了。对。那你四处看到都不选了。那洪秀柱去的场子。一些人是要么选择赶快一开始就到，然后赶快讲完赶快跑，赶快跑，不然有人就在那边在外面啊，晚到了啊，红在上面等红，红走了啊，我再赶快进场。所以你知道那时候氛围是搞成那个样子。OK， 那到最后第二阶段启动换柱的时候，是为了立委选举，不得不换了。但你现在看起来说这一次的选举，我觉得。柯文哲未来如果包括连赖清德处理不好，未来柯文哲可能都是赖清德的最大的威胁者。其实你注意看赖清德有没有常骂柯，并没有啊。为什么？因为我骂柯年轻选票要不要啊？哦，是哦。可是选战里面，你毕竟是我的对手，那我不骂你。但是我总想把年轻选票抢过来吧，反正老年选票你就没多少了嘛，而且你老年选票都吃国民党的，又不是吃我的。那年轻选票，我跟你开干的话，我年轻选票会不会又开始慢慢跑？所以你注意看赖清德有没有很强烈的去打柯。科技是第二名，你也很少看到。我若芳，你也很看不到。就是叫严若芳他们打，是要快出手了。所以赖不敢打，所以徐立明在那边讲说侯不弱。哎，当然要讲侯不弱啊。万一你讲侯弱，那不是年轻选票啊都在你身上了。国民党再来一个气保。那就真的天命谁数就真的不知道了。你年轻人选票。所以徐立明说侯友宜不弱，当然要说侯友宜不弱啊，说他弱那就开始气饱了嘛。那柯文哲我们是真的不弱，好不好？你就要维持这样的一个态势啊，对对，态度很重要。那你维持中岛爱国的形象，对。你注意看柯文哲手头上哪有几个人？邱成远啊，可能选基隆啊，可能选这里啊，星光呢啊，那个上次正好不是把星光从。从台湾北到南，大概全部派了一下，可能选中二，一下又可能去哪里？然后蔡壁如可能去哪里？张吉禄可能去哪？然后没事就碰一碰文山，然后就没事就碰一碰欧阳龙。哦，对不对？好，对。那到底在干什么？今天就告诉你嘛，国民党的小鸡们，我现在在恐吓你们。对，你们怕不怕我叫人去跟你选？我就你，如果你像。大家来示好，我可以考虑一下嘛。你不示好，那我的就手头上你算来算去就这几个人，他就可以跟你全台湾跟你轮一圈。从政文化，他就跟你轮一圈嘛。
啊，轮一圈的意思是什么？我就恐吓你啊、嗯、你怕不怕嘛？你怕那你就对我示善意啊、uh-huh. 所以恐吓啊，恐吓就是要搞你什么分裂嘛、嗯、就是要搞国民党的分裂嘛。国民党一点反制的方法都没有，分裂你反制的方法那弃党计嘛，撤销提名嘛。哎，不然你我举错边了，这边那边已经被开除了，那边已经被开除了。那要么你撤销提名嘛，要么你开除，敢不敢？嗯，你又不敢嘛。嗯，你又不敢嘛。然后你就让游淑慧讲的多狠，游淑慧是直接讲说，要不然的话你撤销我的征召嘛。我不选了，可以？对，我不选可以吧？对，你们因为这个样子，然后李德不是讲了重话，游淑慧也很委屈，他说很无奈，很什么，就要不然你就算撤销我的征召，我也没有话讲。意思就是。那你要再这样下搞下去，大家搞得鱼死网破，那算了，那大家都不要选嘛。对啊，那柯文哲就在抓这个嘛。嗯、你看搞完了以后，哎，你国民党里面要不同的意见开始分裂，然后啊，有人对我是善意，他就可以把蓝衣里面的板块看看能不能一直拉，一直拉，嗯、一直拉啊，那板块移动到最后就叫弃保嘛、嗯。当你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哎，国民党里面谁最恨民进党？深蓝。嗯，是，嗯。到最后，你板块一直移，一直移，移到有机会赢赖清德的时候，深蓝就整个半过，整个就倒过去了。嗯，他、啊、就搞什么恐吓威胁，嗯，然后板块移动，嗯，弃保，就柯文哲的策略嘛，这不就柯文哲的策略吗？你不觉得很像吗？那、嗯、么，老鹰抓小鸡，现在能抓多少抓多少，而且小鹰，你看那民众张其强好像，小鹰就专门在抓国民党的小鸡嘛。阿赖清德最为难的就第一个，侯你要撑住啊，侯你一定要撑住啊。然后我又年轻选票，我又不敢太大声的骂柯，然后你侯友宜你不撑住，你们两个不拉平麻花。那柯文哲上来对我是威胁啊，看出了一个趋势，嗯，一个趋势就是侯友宜的，有人说侯友宜啊，真的是小联盟的王牌投手，嗯，在小联盟就是叱咤风云，但新北市选过两次嘛，票越选越高，嗯，可是，一旦到了大联盟以后啊，马上用跨破卡丘，就是说，其实你在正常来讲，我们是这样，小联盟是很优秀，我们就把拉拔到大联盟，当然，正常来讲是这样，可是他的那个速度有点太快，或者是说他自己也没有准备好，就是说他在小联盟真的有点志得意满，他觉得他那个球速，大概140几公里的速度在小联盟是吃得开的，可是到了大联盟，你150都吃不开啦。大联盟就是大联盟，所以他有点错估了大联盟的形势，所以他的团队跟他包括他个人都有点自信过满，所以包括像刚刚前面提到国民党的那些过去选过大选的这些智库啊，这些大咖的要来帮忙的时候，侯团队说 Ben 不需要，因为我就是一个王牌，他觉得他是新北之王嘛。所以可是到了这个局以后，慢慢的现在看得出来是变得就有点荒腔走板嘛。大家最近在讨论的就是说，刚刚先讲民调嘛，那其实民调我们来看哦，台湾民进基金会除了当然侯友宜输是正常的，我们来看另外一个比较有趣的是。你不要说侯友宜输是正常的，现在还有200多天，你们听小平刚讲，现在他们才开始水乳交融，也说他输，各台美丽岛电子报也做大输，所以台湾民意基金会做大输都表示台湾的民调其实还有一个趋势。但我觉得里面有趣是这个台湾民意基金会多做了一个就是感情温度排行榜，你看一下哦。哎，因为他这个民调里面赖清德是第一名，所以相对反映出他的那个国人对他的感情温度是最高。嗯，这个大家 OK。那他的民调里面第二名是柯文哲，那从这个感情温度看起来，柯文哲也是第二名，大概还 OK。可是我觉得比较有趣的是在第三跟第四。嗯，因为民调里面只做三个人嘛，赖、柯、侯，那侯是最后一名嘛。嗯、可是在这里感情温度他多做了一个郭台铭。嗯，哎、欸，你看郭台铭是没有要选的哦，郭台铭目前看起来人家是没有要选的，就郭台铭的感情温度都还比侯友宜要高。哎、欸，这里凸显一个画面呢、啊，朗博被算了，朗明感情温度比你高。嗯，啊，你正在努力的当中，你还去政大跟学生见面，去台大跟学生见面的这一位侯友宜，结果你的感情温度比人家低啊。嗯，那这就表示说，其实你真的是。经过这一番风风纷纷扰扰，包括前一阵子的那个卫药案，你整个过去你在新北市可以创下那么高的得票，就是因为大家认为说，哎、欸，你政治色彩不强，你好，你走中间路线、嗯，而且你呵呵这台机，你时事很好。结果你现在在这些情况底下，你时事一个卫药案搞得滴滴答答，然后包括你讲的中间，现在也不知道到底要中间还是不中间。他一下现在刚刚讲到底要不要拥抱深蓝韩粉，或是不要，他现在也拿不准。嗯，整个那个路线看不出来，他过去那个侯友宜的那个人设，现在已经就看不到了嘛。所以这个是一个问题。然后另外我还要再讲一件事，就是也是台湾民意基金会里面，我们的趋势在往下看，
这里面这个趋势数字，当然我刚刚讲侯友宜最后一名嘛，可是趋势来讲的话，这里可能对国民党来讲更大的威胁在下面。什么意思呢？我们来看这个年轻的支持度，柯文哲在20到24岁，你看他支持度有多高，67%呢？嗯，那可怕，那基本上是碾压的呢。那20到25到34岁也是40%，也是基本上都碾压。那当然赖清德这边不高，可是整体来讲，因为赖清德在中老年、中壮年这一块，他是够的。那我现在讲的是侯友宜这一边，侯友宜这边是真的是从头输到尾。你看，从年轻人输到老人家，就输得一塌糊涂。二十到四十之间，他这是到34嘛，对不对？他大概在54岁以前是全输了。因为在 T 台那个民调里头，柯文哲是在20到40之间，那个民调是直接大概50%以上。对。那但是在这里面，对侯来讲，他的警讯可能是年轻族群还是偏低，对，而且偏蛮低的，对不对？非常低。那我现在讲，这对国民党来讲最麻烦的，其实在这件事情上。为什么？因为当你在年轻票这边已经基本上就是全部四大皆空以后啊，这个其他这些长辈的这些传统的国民党的这些选民，他们原本是就是他们就是看党投嘛，那投给就政党倾向投给侯友宜，可是当他看到这些年轻的世代，包括40几岁以下的，全部都在柯文哲，我讲的是这些不希望民进党当选的这一批，这些犯。就是好，你说是非绿联盟或是非绿的选民这一块，当他们发现说侯友宜在这一块年轻的这一块一直拉不起来的时候，30、40岁、20几都拉不起来的时候，这里在选票上他就已经提供一个非常强大的讯号，就是说侯友宜没机会啊，没机会要弄。那这些原本这些过去传统都是投党的这些国民党的资深选民，他们在只有选举的到后期的时候，民调上也许他会跟在一个感情上，他会投给就是支持国民党，可是，在选票上他不可能投给国民党，他们会选择民众党。这也是为什么柯文哲现在底气，虽然你看这个民调上，柯文哲在55岁以后，他的民调其实是7%跟9%是很低，对不对？但是那个只是现阶段，老的有成长，到柯这是另外危机才能观察点。因为深蓝有很多年纪其实也比较大一点，也是在深蓝内挂。有可能会动，对，所以我是说，所以这个才是侯友宜的目前的危机，就是说，如果您在年轻这一块30、40岁、20几岁，你没有办法拉起来的话，你一直持续的拉不起来的话，而且是低到这种基本上 T 台的民调，它40岁以下是12%，那这边也是都是差不多10-20%，那个是显然那个是真的是完全拉不起来，那完全拉不起来的情况下，一直撑到你说723好，国民党全代会大家手举起来，那些大咖，你想得到那些大咖，年轻人都不认识的大咖，全部都手举起来，年轻人也不知道搞什么鬼，然后最后是他危险的在于他后面的那一块原本国民党传统的这些深蓝选票，或者是那些我讲的那些比较资深的那些前辈们，他们最后会把票移到，但他们的立委上，他们在立委上，他们还是会投给他们国民党这些，这没有问题，这是分裂投票，可是在总统这个位置上，他们会分裂投票。我这样讲啊，就是从五月下旬到现在，这已经是第七份民调，侯友宜排第三。好，那前面几份大概在卫药案之前，大概都还输在误差范围之内，基本大概都这样。后面就都超过误差，比如说包括 TVBS， 大概都会10%左右。那这一份7%都还算客气。好，那我觉得今天的状况说，它整个氛围，对，就是对蓝军来讲，它氛围变化的很，变化很大，就是说。你看到老赵今天这个记者会的开法是一副要崩盘的样子，是觉得你拉不起来的那个意思。他今天的意思是为什么你会觉得他今天的开法是个崩盘的开法？他就跟你讲的是蓝白合嘛，就是你就他已经没有跟你讲说侯友宜还有什么方法可以去解救侯友宜，侯友宜怎么拯救友宜大兵已经没有这个东西了。他唯一给你的方法就是蓝白合。好，然后呢，他中间方案配的非常非常多啦，哈，又是侯郭，又是郭侯，又是什么配了一堆。大家其实最后只有告诉你一件事，就是只有蓝白合会赢。Uh-huh. 好，你刚刚问说为什么没有柯侯配，就是说那也不用有了，因为反正那因为你现在的状况只有蓝白合，一定是高的配低的。好，没有低的配高的道理。像今天老蔡正元他今天讲的就是柯侯配，老蔡就很直接跟你讲柯侯配。好，柯侯配，国民党打死也不可能接受这样子啊。问题是你现在的状况，就是说你现在的状况，如果说你拉不起来的话。那你要怎么办？好，你要怎么办？真的要选到一个第三名， uh-huh. 选到鱼死网破吗？ Uh-huh. 好，我觉得今天包括老赵的讲法，老蔡的讲法，就是要逼你国民党要去面对这个现实。你如果拉不起来的时候，你要配。但是我觉得这些人也不用太急。Uh-huh. 为什么？当一个月前你也不知道侯友宜长成这样啊，你怎么知道一个月后柯文哲还是这样？ Uh-huh. 大家真的可以， uh-huh. 大家可以真的可以等一下再说。Uh-huh. 但是我觉得侯友宜他就要。考虑到说，因为情势的改变，所以你的选法要变。原本的状况是说，因为我要赢，所以我要站在最中间，我要不蓝不绿，我什么选票我都要，所有东西都模模糊糊。就现在不是啊，你现在快要垮了，快要崩盘。
所以你是要怎么样？你的盘不能够崩掉，基本盘。我觉得也不要讲基本盘，不一定要你要靠得很深蓝啊。但是你那盘不要崩掉的时候，你的选法就不是原本那个选法，你就不是什么东西都模棱两可，什么东西都不愿意回答，你总是要有一些东西要明确。嗯，比如说你核电好了，你都已经跟着赖清德讲到那个样子了，你一天到晚要骂民进党的能源政策，那你核电你除了用核电，你还有什么办法？嗯，那你这时候你如果话愿意，因为你已经讲到边边了嘛。嗯，你多跨一步的时候，你这个立场踩定了，大家才知道我要不要支持你，蓝军才会觉得你有态度嘛。你到现在为止，现在跟你讲说，我下一步要打自然，自然打，总统打自然不是很好笑的一件事，那内政部长干的事情。就是你在打一些很无感的东西，即便你再强，你是你的强项，但是无感都没有用。而且我讲一实话，就说到现在为止，你看他到现在为止，一说我们都准备好，我们马上就会有政策出来，你到现在为止丢了一个政策没有？嗯哼，嗯，什么都没有嘛。那你今天来讲。你比如说我这样讲，就是说你觉得他很恐龙嘛？你说他今天出来讲说，哦，韩国瑜生日我有打电话，这已经骂了几天了。你前两天讲不好吗？嗯，你就算我跟他通电话，或许你两个没有谈得很好，韩国瑜也不会讲说我出来否认说我们谈得不好嘛，对不对？好，你现在去看吴伯雄，你到底要这从这个中间彰显什么意义呢？现在已经火烧眉毛了，你还在岁月静好，慢慢一个一个去看蓝军的支持者，现在就是。觉得，因为他就火到没毛了，所以觉得说你应该要拿一些东西出来，展现一些态度出来。可是你没有嘛，你还是这样，好像就是照以前那个大佬一个一个拜访，对啊，然后一个一个出来。这东西是你原本早就该做的东西，你要丢一些政策出来，所以没你什么都没有嘛。所以你为什么会今天看到老赵的记者会这样开？他的意思是告诉你说，你这样下去没救了，你这样下去没救了。那所以那就最后你最后只有和问题是你说后就因为今天的记者会，你看。赵少康他开的记者会，郝龙斌也坐在旁边，我听说郝龙斌总是国民党政蓝嘛，总是能够代表国民党一些。我说如果照你刚刚那样讲，就是要蓝白合，对郝龙斌他们来讲，那就是整个蓝营有一大块就是这样想了。不是，我觉得不是说一大块这样想，是说你像老赵、老蔡他们都是算是政治敏感度高、会选举的人。那回过头来讲，你国民党现在是有哪一个有拿出办法来？国民党中央也没有，侯友宜也没有，你们看起来就不像是真的要胜选的样子。不是，如果不是要胜选的样子，你就乖乖的把基本盘顾好。你现在如果顾好，你能够维持住、keep 住，往上升一点，那或许你将来还有谈的机会。如果你现在这个民调，你跟柯文哲要怎么谈，你就完全被他 merge 而已啊，你连谈的条件都没有。所以国民党现在的想法应该是说，我怎么样去把这个盘稳住？你不要再想说什么我会赢的那个战略思维， yeah. 那个战略思维现在已经不适用了。现在说我怎么样少输，那将来有没有谈的机会？因为我这样讲，国民党如果崩掉是非常非常恐怖的一件事情。如果真的选到老三，国民党其实选到老三大概其实就三次啊。第一次是1994的老赵跟我黄大州，然后之后那一次老赵虽然输了，对不对？之后新党就一路起飞嘛，好，席次一路增加。立委拿到21个，国大拿到40几个嘛，对不对？然后他就一路起飞，然后等到2000年，再来就2000年嘛。宋楚瑜，对不对？宋楚瑜的时候选完之后，隔年就亲民党成立，然后就看到一个亲民党黄金时代。再来一个就是2016的洪秀柱，但是洪秀柱那时候民调有输一阵子，但是他到被换柱之前，洪秀柱是赢的。就是你当你确定说你如果选成第三，确定柯文哲的盘比国民党的盘大的时候，你叫罗志祥这些人怎么选择？下一次提名的时候他还要挂车轮牌吗？对不对？你就会出现这个状况，因为他的盘大嘛。那我为什么要去选一个盘小的？你国民党那个分裂跟流失的危机会非常非常大。新党那时候挖了多少国民党的人啊？亲民党当然那些也是一样嘛，原本都是国民党的人，你多少人整个往那边流？这样的状况，只要如果是柯文哲当选，在两党没有谈好的情况下，你被弃保，那个下去国民党就整个土崩瓦解。